免费给粉丝的爱车治理烧机油，这台奥迪 Q5 搭载 2.0T EA888的发动机，让我太上头了。从晚上的8点干到了凌晨的3点半，上头。为什么说上头呢？这个变速箱与发动机连接处那个移轴，让我对了3个小时。越是不好弄的东西，越是上头。还有这个启动机和发动机的支架，让我又弄了3个小时。越是不好整的东西，越是上头，不知道有没有同感呢？现在把所有的线束、管道、机油对进去就可以点火。你说上头不上头？睁开眼睛的第一件事就是盘车，把节气门、喷油嘴顺便洗一下。老公，你是喜欢奥迪 SUV 呀，还是喜欢奥迪轿车啊？当然是 SUV 了。咱家那台18年的奥迪 A6，放瓜子卖了14万，瓜子比市场给的价高了10%。我在瓜子卖给了个人，没有中间商，低价售价卖。听说卖家也省了不少钱。你们如果要卖车，我强烈推荐瓜子卖给个人，价更高。卖车瓜子靠谱。现在把机油怼进去就可以，当当当当，哗啦啦啦啦啦啦。兄弟们，没有毛病的，刚刚是机油没有上的原因，现在稳当了，一把着。就我这个技术，组装工艺真不科学。看看，来近点，还是有那一奶奶 EA 哒哒哒哒的声音。等一会儿立一根烟，看看能不能立起来。这是一根烟，没有任何的双面胶，这上面也没有。来看看能不能立起来。哇，修车必须得这个标准才对得起车主大哥，我的粉丝。直接加发动机，我对我修的车有信心，他绝对不会漏。干！兄弟们，好像翻车了，把这个发动机带进去，长时间运行，现在发动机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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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响声，我打个火，你们听一下。兄弟们，你们听这个声音，是不是没有毛病？这台发动机也很稳，也不抖动，但是它有死亡哒哒哒的声音。我用这个铁杆儿来听一下，就听这一颗螺丝，哎，这一颗螺丝，这样一听，还有哒哒哒哒哒的声音。据直播间的专家会诊给我下出来结论，应该是这个机油压力不足导致的这个凸轮轴一直调节出现这个死亡哒哒哒哒的声音。于是呢，我就听了外面的刚修的奥迪 A6 的声音，听这个声音就很正常。这台发动机的声音，你们听一下，没毛病啊，听起来是一模一样的呀。但是这颗螺丝它不哒哒哒哒哒，明显这个稍微的比我刚修的 A6 的声音会稍微的大那么一丢丢。怎么会机油压力不足呢？一样的组装工艺，那个 A6 为什么那么完美呢？为什么它的声音会稍微的大一点点呢？来近一点这边，整体听这个声音是没有毛病的，它怎么会机油压力不足呢？我又把这个卸掉了，来近点，这个现在是呲啦呲啦的，我找个东西顶一下。这样子能测出来它是机油压力不足吗？我也不懂啊，兄弟们，我是不是翻车了？
兄弟们，你们仔细听这个声音，是不是没有毛病？就这个地方有哒哒哒哒哒的声，特别是这颗螺丝一听，那声音老大了。有没有同款车？听听这颗螺丝有没有哒哒哒哒哒的声音？我刚修那台 C7，这颗螺丝也有响声，但是没有这个大。这是什么情况？这是新的机油滤芯已经拧掉了，现在把这个旧的装上去，打火了试一下有没有机油啊？这机油有啊，这也是呼啦呼啦的流啊，这机油怎么是机油压力不足呢？怎么可能？这是机油压力不足吗，兄弟们？兄弟们，有没有可能是这个3位四通阀坏掉的，还是这个瓦座坏掉呢？有没有懂的兄弟们？机油压力不足不可能吧？这个车和我刚修的奥迪 A6 子组装工艺是一模一样的，那个怎么拆的怎么装的，这个也是一模一样的。缸体上面那2个平衡轴我都没有拆卸，我怕装不回去，一转也有弹性，所以说呢没有动。它的声音会大呢，兄弟们？只是比那个车大那么一丢丢，也不是特别明显。有没有懂的兄弟们？着急，兄弟们真着急。这怠速也是挺稳的，这方向盘没有一点震动感。然后呢，这个正时的点位也在这个数值以内，没毛病啊。这是为啥呀？故障码也是没有故障码，也不报机油压力呀，这心情真的好失落，又弄到了1点多。我也不会修车，全靠直播间的大哥给我指导。这几天白天不是白天，晚上不是晚上的，辛辛苦苦搞出了发动机，又要返工，给出来的结论是机油压力过低。我也不懂啊，只是这个声音我也听不出来，主要是直播间的大哥们也不在现场，给出来结论是机油压力过低。兄弟们，把你们的看法能不能打到评论区啊？让我抓紧把这台来自大美山东的奥迪 Q5 抓紧修好，给大哥送过去，让我的粉丝有车开。再见。